必大家一定有看过闪电麦昆吧，这台车呢就是我们的桑托劳改装的，哇，好可爱的，然后它整个涂装在上面的95闪电啊，啊，我们的内装是完全没有做设计的，可以看到白白的一片哦。而且我们就直接开出去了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跟风暴杰森呢一决高下、啊。那目前设置的这个自动驾驶的模式哦，速度呢是可以自动控制，但是我发现他们都会超出这个格子外。啊，我是不是超出他们了？等一下，我居然赢在前头啊！你要追上我还需要时间哦。好像这个模组啊，它比较没有显示路标，而且它也没有这个护栏，就是像我这样子撞到树的时候，它是没办法告诉我方向啊。开始了，开始了，冲啊！哇，这台车好大，挡到我前面啊！风暴杰森很快哦，快追不上它了。另外一台车好像是撒旦车子，是不是？撒旦不知道是叫什么啊？这个地图比较简单一点呢，刚才那个好困难。撞他啦！他下去了，下去了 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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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不要追我啊！不要追我！我、哦、这边要转弯，哇，那个急转弯真的是，跟着他走就不会迷路了。我、哦、这边还要急转弯，我想办法超过他，挡在我的前面。连追过他都有问题，哎、欸，趁现在，趁现在，绕过去，要结束了。他在我后面，嘿、欸、嘿、欸，撞他一下。哦，为了以示公平呢，我再挑战一次，再比一次就知道到底谁会胜出了。这次的比赛奖金是1100。不会再输给你了，躲着瞧。哦，趁他打滑的时候冲出去。糟了，我也翻车！快快快快快快，不能输给他们。基本上打完前面就可以了嘛，这条路也够小的。他是不是给小型车比赛用的、啊？又一条路哎、欸。我这种跑车比较适合在公路上面跑，在沙地上面都会滑滑的感觉。哦哦哦，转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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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滑了。嘿嘿，他们还在后面。哎、欸、呦，过头了过头了。对啦，这个地图是给小型车比赛的啦。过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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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碎哦，拿第一了，拿第一了。我看看第二名是谁，第二名居然是风暴杰森。耶，获赚了1100，还算是蛮好赚的。好了，我们这次直接用我们的风暴杰森，可以看得出来，风暴杰森的车子呢是比较小，明显上面是比较有设计感、速度感的感觉。然后它的车体是比较小一点的，轮胎也是哦。整体的竞速上面呢，应该是比较快哦。好，我们等一下来实测一下，到底谁比较快哦。那我们的内装呢，一样是空荡荡的，是没有做设计跟涂装的，所以可以看得出来，它的加速也是挺快的哦。
哦，连过弯也很快哦，整个就是超灵敏的。除了他的圣诞帽以外，哦哦哦哦哦，所以他还可以加速啊，他有加速功能啊，哇，难怪我们的闪电麦昆会输在前面哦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就直接开一个战局，然后我们来比赛一下好了。来啦来啦，比赛啦比赛啦，各位。我们这次没有闪电麦昆啊，我们这次直接是跟另外一个风暴杰森，好不好？要加速了，加速了，加速了 ，Go Go Go！ 哦哦哦，他翻车了，哦，哎哎哎，差一点，差一点，哎、欸，别，哎、欸，糟糕，哇、哦，我居然输给他、啊，呼呼，翻车，糟了糟了糟了，哎、欸，我追回去，追回去，别，让一下让一下，哈哈，飞走 ，No No No， 哦，打滑打滑 ，Come on Come on， 再。哦，它可以无限，它好像没有一个冷却时间，是不是？呼呼！哦，我发现它撞倒的时候，它会自动的返回到原地啊。剩下27秒，所以紧急结束了啊，获得第二名啊。哦哦哦哦，超滑的！哇，我们已经获得第二名了，没关系。再实测一下飞跃有没有撞地板会怎么样？哇、哦，直接会翻正呐、啊！不相信我再试试看哦。先是逆向，还超快。我这样试试看那个隧道，我听说隧道是可以把它直接爬到隧道口，试试看哦。试试看可以把它爬上去，呜呼，呜呼，哎，直接翻正，很好，很好，很好。OK， 我们的闪电麦昆就到这边，感谢各位的收看。如果你对影片有什么建议或是想法呢，欢迎在影片下方呢留言告诉我。下次见哦，拜拜。